宝贝们，吃饭了哦，天都黑了，今天又吃鸡蹄啊，他喵的太老了，比我还老这个。我的天，哇，油腻又掉了，杀了一头鸡。给狗狗都不吃，对它牙齿不够硬还是什么？吃，还有香菜，老鸡就不一样了，以后吃一定吃老鸡哦。那喵的狗狗都不来吃的。那么多骨头啊。诚心喂狗的。